快为金钟50按赞，天天送5000，还有机会玩彩金摇摇乐抽6万大奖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。田馥甄配唱我的少女时代主题曲小幸运，现在超级火红，只要前奏一响起，大家都能跟着唱，连黄色兵团也为之疯狂。你没看错，黄色小小兵居然也开口唱《小幸运》。黄色军团拉长脖子卖力演唱，网友哭诉发挥创意，小小兵飙高音演唱《小幸运》，让人笑翻。而网络红人蔡阿嘎也搞笑伴唱，现场泼水把自己的头发淋湿，想要模仿油头王大陆。那我是王大陆，你是肖大陆吧？那我是徐太丑，真的很丑。模仿徐太宇不成，变成了徐太丑，还因为淋了太多水，眼睛差点睁不开。电影情节搬到 KTV 却是反效果。票房大卖，上映近2个月热度不减，小幸运点阅率突破1500万，网友创意无限，也让这首歌有越来越多的版本。记者寻情阿米亚麦台报道。